有民间团体是针对这国中甲高中的校园来做有关同志的这个调查，结果发现这校园内底呢对同志的歧视也是真大。目前是有6成的学生捌听过教职人员讲过一寡歧视这个同志的言论，而且嘛有5成的同志的这个学生呢是唔敢去便所，因为惊互同学甲笑。 台湾伫2019年通过同志婚姻合法，社会对同志的态度也是愈来愈友善。不过民间团体认为，伫校园内进步的空间也是真大。同志协会针对台湾各中高中级的同志学生做一份调查，发现目前校园内对同志多元性别的学生歧视也是真大。调查发现，有6成的学生捌听过教职人员讲歧视同志的言论，而且只有3成的校长主任接受同志学生。同婚通过5年了吼，那在这个时候，我们看到是说，其实虽然整个台湾社会有一些明显进步的一些社会政策，但是在校园里面的这个进展，好像真的是有点微幅而已，蛮多其实是有点停滞。 调查也发现，有48%的同志学生唔敢去上游泳课，有5成的学生唔敢伫学校上便所，而且也有6成的学生捌因为气质表现受到同学的攻击。伫老师无支持、无替因讲话的状况之下，有6成的学生已经出现郁卒、无想要去上课的情形。很多学校可能是用无障碍厕所来加挂性别友善厕所的牌子，这样子的方式。那很多学生可能根本不知道这里有性别友善厕所，或者他们也不知道为什么要设立性别友善厕所，那导致去使用性别友善厕所的学生，可能还会被其他同学嘲笑。114年目前正在进行的是性别友善的宿舍的一个建制的参考手册。在这个空间上，我们针对宿舍还有厕所的部分，我们是积极希望学校能够有相关的指引。 安怎创造尊重多元性别的校园环境？教育部回应已经对110年开始推动友善的宿舍和性别友善便所，并且要加教职人员的性别平等教育加入去补助和审查的机制，希望透过经费的补助来鼓励学校落实性别友善的校园环境。记者陈亚轩、林旭凯台北报道。